大家好，我是胖虎。本期视频推荐 Hype 代理平台，叫 ABC Porse， 是一家全球优质的海外住宅代理，收到超过5万名用户的信赖。ABC Porse 的住宅代理网络由数百万真实的住宅 IP 地址组成，提供多终端支持，提供免费的代理工具，支持 Windows、苹果电脑、多移动应用程序跟谷歌浏览器扩展、火狐代理扩展。遍布全球的 IP 资源地区覆盖，超过190家国家和地区的路线，日更新活跃的 IP 超5000万个，99%的可用率。常规的住宅代理便宜的就是这个 16.5 美元 5GB 的流量，时间是30天。无限的 API 调用频率，无限的提取次数。目前最优惠的就是这个立减 37%， 然后是880美元，是 1000GB。同样的话呢，可以自己这边去选择30天、60天、90天、120天。如果说觉得时间太短，可以选择时间长久一点的。然后呢，也是无限的 IP 调用频率跟无限的提取次数。企业的话呢，流量低至 0.77 美元 1GB， 然后最优惠就是这个立减 44%， 3000GB 是2310美元。也可以直接购买 SQ 的代理套餐，常规的是204条 IP 是 0.25 美元一条 IP， 总价的话呢是51美元。优惠的是这个立减 28%， 是 0.05 美元一条 IP， 总价是600美元。一共呢是有12000条 IP。也可以呢点击旁边的企业去购买企业的 IP， 立减 30% 是3万条 IP， 低价 0.045 美元一条 IP， 总价是1350美元。然后是灵活的 IP 分配，无限的流量 ，IP 永不过期，提供了技术资源跟专属的客户经理服务。无限的住宅代理一天呢是有 72% 的折扣，是310美元，然后是一天，然后是包括全球50多个国家跟地区，还有随机的国家跟 HTTP 跟 SK5。然后呢优惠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个1个月会有 54% 的折扣，因为它时间是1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是2530美元。静态的住宅代理就需要我们自己去选择7天、1个月、3个月或者1年，然后这边选择所需要的一个地区，比如说这边可以选择一个安哥拉，然后这边是3美元一条 IP， 然后也有中国、台湾、越南、新加坡。这边选择完成之后，我们可以点击旁边的立即下单，然后去进行支付就可以了。ISP 代理商的套餐最受欢迎就是中间这一款，是100加 30GB 的流量，是 228.8 美元。换算下来呢是 1.76 美元 1GB 的一个价格。如果说想要这边流量太少，可以选择 1000GB， 是770美元 1GB， 只需要 0.77 美元。然后数据中心的代理套餐呢，就会比静态的住宅代理套餐会相对来说便宜，也是选择7天、1个月、3个月或者说1年。不过呢，变成了亚洲、欧洲、北美洲跟大洋洲。这边呢，我们选择我们所需要购买的条数。这边比如说选择日本，然后购买一条是 2.5 美元的，是7天的时间。如果说选择1个月的话呢，就是 4.5 美元。如果说想要购买的话呢，我们最好选择1个月的时间吧，毕竟7天的时间可能有点短。如果说想录一些比较短的一些时间的话呢，7天的话呢也是非常合适的。购买完成之后，我们可以点击于是右上角，我们有一个仪表盘，我们可以点击到我们自己的个人的信息页面，可以点击这边的个获取代理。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生成我们 IP 的一个地方。如果说有住宅代理的话呢，我们这边选择我们所需要的国家，然后地区我们可以选择，不想选择的话，直接点击第一个随机就可以了。然后城市的话呢，也是随机。然后呢，我们就点击这边的创建用户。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我们创建完成，然后把我们的账户名称还有密码给它记下来。然后呢，再去指纹或者说来去进行使用就可以了。你可以呢直接点击这边的 API 提取，然后也是一样的，这边选择地区，然后选择提取的所需要的一个数量，然后这边可以选择 IP 模式，然后这边其他设定的话呢，如果说不需要更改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去进行生成 API 连接就可以了。这边也可以选择 HTTP 跟 SK5。然后格式的话呢，就应该是文档的格式，然后去产生 API 的链接，然后再去进行使用。其他的话呢，也是相差不大，不过像这个进来住址直接选择地区，然后一样就可以了。然后账密的话呢，其他的套餐的选项都是大差不大。然后这边也是选择地区随机，然后只是代理地址。
这边呢没完成，完成之后呢，这边可以自己去进行修改用户名或者密码，然后采取创建用户。有什么问题不懂的话呢，也可以点击这边的教程中心，有一个使用者的指南，这边会有一个基本的一些教程，我说按照它的 ABC 的软件无法动，然后可以按照它的教程去进行解决。SQ 的代理器也可以在这边获取代理，这边有一个下载电脑版、安卓版跟苹果电脑。这边的话呢，就点击然后去进行下载就可以，然后再把我们的 API 或者说账密去进行导入进去，然后再去进行使用。那以上的视频就介绍到这里，如果说大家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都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我是胖虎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